世界球后戴资颖今天7日在马来西亚羽球公开赛女单决赛，以21比16、21比19击败日本女将山口茜，缔造3连霸，也提前确定打破中国女将李雪芮所保有的124周最长球后纪录。戴资颖今天在世界巡回赛750系列的马来西亚羽球公开赛蝉联冠军，也保住 1.1 万的世界排名积分。周二4月9日公布的最新世界排名，她将蝉联球后宝座的纪录推进至122周，追平中国羽球女皇张宁的纪录，成为在位时间第2长的球后。依照推算，亚洲羽球锦标赛结束后隔周，也就是4月30日那周公布的最新世界排名，戴资颖若仍在世界第1宝座，将是在位的第125周，也可打破李雪芮保有的124周最长球后纪录。世界羽球联盟 BWF的世界排名积分是选出1年内10场最佳成绩积分加总后排名，而戴资颖本周夺冠后，世界排名积分预计仍停留在95667分，领先排名第2的陈雨菲6888分，以及第3的奥原希望7467分。去年亚锦赛戴资颖写下2连霸，积分进账9200分。今年亚锦赛前，他将先参加新加坡公开赛，就算这2站他都没有积分进账，仍可补上去年香港公开赛的6420分，因此积分只会小幅扣掉2780分。陈雨菲下一站新加坡缺席，不过她是去年亚锦赛女单亚军，这站就让她赚进7800分，即便今年如愿摘冠，也只会增加1400分。她与戴资颖之间的积分仍相差超过2700分，因此无法撼动戴资颖的球后地位。至于奥原希望接下来就算新加坡与亚锦赛都拿到冠军，世界积分最多也只能增加2800分，同样也无法超越戴资颖，因此戴资颖可提前确定打破李雪芮的最长球后纪录。